点从债市哦，公债殖利率跳升，引发了整体亚股的大震荡。大家很担忧的是，今天的台北股市现行有被破坏了吗？今天还是说只是涨多之后的健康回档，到底该怎么解读？啊，应该要警戒了哈。不过我常讲的一句话就是说，台股的价值是由全球的投资人决定的。所以我们看这一张图，这个是美国十年期公债的殖利率，现在是 2.7%， 这是2014年以来最高。2014年发生了什么事呢？ QE 开始退场。是。所以全球高端资产的聪明钱大举的买进美元。那一年台币对美元大贬 6%。那所以从15年、16年，这个美国就开始逐步的升息。但是去年2017，美国联准会升了三次，结果美元是大跌超过 10%。对，为什么？当年2014买的人开始怎么样抛了？哦，为什么？其他国家的货币更有想象空间，因为会跟进升息。是，所以现在重点不是选择货币，而是资产配置的调整。什么意思？现在美国公债假如是 2.7% 的话呢？过去几年呢、是呢，股涨债跌。对，未来会不会股债齐跌？哦，要小心。为什么？假如 2.8% 到 3% 呢？那我为什么要买美国股票？我就买了这个债券，更稳。对，就一年就有报酬了 3% 了。好，那关我们台股有什么事？美国的资金跑到台湾来看你什么？看你高殖利率4%，对，就好比我们台湾的投资人，有人呐、告诉俊夏，你到东南亚去投资、我台湾一年赚5%，我要到东南亚投资，你少说要给我8%，对，否则我不会去。是，那美国在看台湾，就是我们在看东南亚，意思一样。所以啊，我们再看一下，我们就以台积电为例，是，台积电呢、今年的现在股价是253，去年赚了13块，是。张忠谋一定想说，我如何把80%持有台积电的外资啊扣住，不要让它跑。对，所以我今年要花8块，8块的股息的话，253块，殖利率只有3%哦。这边呢也快3%，假如到3%哦，hold 不住哦，更不用讲大力光，因为今年大力光那个iPhone 的想象空间不大，没有了。它去年是193块的 EPS， 配息配40%，所以它大约可以配到80块的现金股息，80块4000块2%。对，2%只要在去年的话，大家就算了，因为你有想象空间。今年的2%殖利率，你可没有想象空间，还比美国公债的殖利率低，所以在这时候呢，资金就开始会外移。所以我们说，为什么今天所有的亚洲股市都大跌？因为你被美国十年期公债殖利率给打倒了。所以有所有的问题回归到一个本质：国际热钱怎么个流？是要流回美国，流向美国，还是继续 parking 在新兴市场？大家都在关注12个小时之后的川普总统任内的第一场的国情咨文演说。很快的呢，就像用很短的时间来跟大家 briefing 一下他的5个重点：就业、基础建设、移民、贸易，还有国家安全。1、2、3、4、5，这5个星星里面，各位，我们注意到特别几样，包含就业、包含基础建设、包含的贸易，5个里面就有3样直接牵涉到人民的荷包。换句话说，他这一些所谓的国情咨文对谁说的？全世界说的吗？对，我们拉长耳朵听，其实他是想要用经济换选票，他为他的选民说的，他要让美国再度伟大。换句话说，这个是他国情咨文第一场的演说，也是他告诉大家竞选连任的一个起手式，就是今天，就是这一场。好，进一步我们就要带大家来看到的，就是今天他要让美国再伟大。那我们就要问了，一个伟大的美国，他需要的是一个强势美元还是一个弱势美元呢？我们看到了美国财长他公开了拥抱弱势美元，隔没有多久被川普给打脸，说在我领导下的美国会继续伟大，美元当然会继续的来保持强劲。大家都说，哦，原来川普是拥抱强势美元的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我们今天以史为鉴，我们就偏要说今天川普根本是
口嫌体正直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从雷根总统减税的时间点来看起，这个时间点是1986年，在那个时候呢，雷根总统他把最高所得税从50%降到了38%，结果引爆的结果呢，就是美元指数重挫了16%。再来，我们看到的是小布希总统，小布希总统当时呢，他是降股息税，降下来之后，连带引来发生的就是美元指数也大跌了15%。换句话说，在过去的历史里面，每一次的税改都带动了一波的美元走跌。那现在呢，大家不要忘了 ，ING 进行式的是川普总统，他把这个企业税从35%降到了21%。那么他的美元指数呢，今年以来已经下跌了3.18%，过去一年更是从103跌到了89，见底了没有？换句话说，真的对川普总统来讲，弱势美元会不会才是他心里真正的底牌？我请蔡总带我们来看到，光是美元这件事情，我们就虚虚实实难以看得清楚。原来嘴巴说的跟心里想的是一套，那更不要讲12个小时之后的国情咨文。带我们来解剖一下虚实的美感要怎么来看？对，我们要谈这个问题，是因为台湾的这个外资哦，60-70%呢是美系的外资，是，所以美国的这个变动呢，牵涉到这个外资，也牵涉到台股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全球现在最大的对冲基金啊，这个桥水是这个负责人说，税改带来大量的现金，如果你现在持有现金啊，不买股的话，就太傻了啊。桥水很厉害，他现在是对冲基金啊，比索罗斯更厉害。但是是这样吗？啊，我们来看两张关键的图，这个图哈显示了什么呀？其实最重要的投资就在关键的时刻跟大家对坐。好，这个是美国股市呢现金持有的这个部位。我们看一下，在2007年的时候，就是即将金融海啸，对，现金部位只有11%，所以剩下的全部都压进去了，进股市了，去投资了。哦，你那时候不买股，不买，不做投资是傻蛋。后来金融海啸崩盘了。嚯，惊到！你看现金部位在2009年呢、啊，高到了21%。你看这十几年来，它最高就这里。那时候都喊出现金为 王、哦但是我们缓过来，我们当然事后诸葛亮回头去看，现金这么低的时候是要卖股，对不对？对。现金部位这么高的时候是买股，哎，那时候台积电30几块了。哦，现在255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重点是现在，注意哦，现在美国的现金部位居然创下了历史最低啊，这个字眼 ，all in， 你有没有去那个？空压了。拉斯维加斯或澳门，对不对？全压 all in， 我看 all in 哈，今天雅股就全倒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面的很大的问题。再过来我们看进步哈，这个是现金部位，我们看你配置在股票的。股票的现在配置在股票，就是说我这个现金很少，但是我去做投资，我投到股票占了61%了，股票最多了，这已经距离了这个2015年的历史最高的62.5%只有一步之遥。所以这两张图来看的话，再搭配我们刚才10年期的美国公债殖利率，美国可能在消化了这个税改的利多之后，即将有很大的这个震荡或者修正了。好，不过呢，大家想知道的是，到底明天哦，川普的国情咨文会不会讲到一些有关税改的事情？而他的一些谈话到底还会为市场带来多大的一个震荡？其实现在普遍舆论大家都在看呢，会指向说，川普很有可能还会谈一个重点，就是中美的贸易之战有没有可能真的开打？可是我们刚才讲了，川普他就是个商人，他就是要对他美国选民讲，我就是要让美国再次的伟大。所以到底川普明天的谈话当中，实实虚虚，虚虚实实，我们怎么去看清楚呢？哦，不管怎么样，他还是想连任，对，所以我们要从他的第一次的国情咨文呢，找到他的脉络。其实这个是虚的啦，你看洗衣机啊，这个惩罚的关税，什么太阳能啊，你看韩国只有缴2.4亿美金，中国缴30亿，但是美国每年的贸易利差超过5000亿啊，这个九牛一毛啊，你怎么样弄啊，都不是真正的问题是好。我要弱势的美元，我要发动啊汇率战。为什么我发动汇率战的话，美国的这个产品在全球就卖得特别好，对，
便宜嘛，对，便宜嘛。然后呢，你还可以让啊，像郭董啊这样的一个大企业家跑到美国来投资，最后是什么？促进了美国经济成长，还有美国的就业。对，美国有就业的话，川普要连任的话，那就轻而易举了。所以，蔡总，这个是有节奏的。你看，他第一步先降税，把钱给吸引回来。有啊，苹果说，我三年。五年$300亿，我要搬回美国，这个是达到了。第二步，他要把整个美元的指数往下压，让美元越来越弱势，有利于出口。看起来都已经在铺排了。可是千算万算，你真的没有想到市场居然来卷了这个龙卷风。我们讲的是 iPhone 卖不好，这一次是由谁来发动提出这个报告？居然是 iPhone 最畅旺的这个市场之一，就是日本。日媒怎么提出这个警讯？这个不是非同小可的一件事情哦。对啊，便宜的美元啊，美国产品卖得好，但是很重要的前提，你性价比也要高啊。这可能是啊苹果手机历史上最大的挫败。苹果从贾博士呢，就是说我弄好的东西，我就是塞给消费者，从来不会说消费者需要什么东西，我再去设计。好，所以他去年你看那么贵松松的 iPhone 电出来以后呢，现在曲高和寡，在中国在欧美、都卖不好，这个通路商都是蹲满的这个存货啊。所以呢，这个是日本的经济新闻的一个报道，前阵子是我们台湾的媒体的报道，现在获得印证了 iPhone 10这一季本来要4000万只砍一半啊，只有2000万只，就是太贵了。所以呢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哇，今年呢、这个高贵版就没有了，要廉价版。对，所以啊，我们看一个东西哦，股价苹果昨天跌2%，我告诉你，它去年涨53%哦，今年一月以来变成负报酬。为什么要特别讲这一点？负报酬了以后啊，爆股票就会爆不住，hold 不住。你股票人性是这样，股票越涨，你越想去加嘛。但是呢，越跌负报酬的时候，你就怕。但这个月啊，美国的纳斯达克啊，平均是涨8%哦。哇，所以它跌哦，这个对全球的这个瓶盖股，难怪有压力。然后呢，你看啊，这个我们有讲过了，今年新机那廉价版当道，对不对？虽然有6.5、5.8寸的 OLED， 但是呢，大家认为6.1寸的这个传统 LCD， 这个今年的出货量占整个苹果的新机50%以上。卖最好的应该就是它喽。2万块台币啊，你要不要买？ Okay， 要买啊！所以今年搞不好会啊，卖最好的是这一支。但是呢，这一支的话又改变了苹果供应链的生态。对，去年是高价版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一些相关的供应链。今年是廉价版，你看哦，有没有 Face ID？ 有啊，但是呢，镜头只有一颗啊，对不对？这样的一个情况的话呢，哇，结果现在大家要开始猜了，谁是今年啊做到这种廉价版的 iPhone 相关的公司，股票就比较有表现的机会。其实今天盘面当中大家都在看了，苹果最近股价跌这么多，是不是对瓶盖三王来讲还是一个压力？果然今天鸿海还是弱的，可是相比起来，和硕涨上来，这两相对比，大家要开始想喽。如果要拼廉价，有没有可能和硕股价又要再挑战鸿海？对，但去年刚好颠倒，去年是一个高价版，对，所以鸿海在之前股票涨到122块，对，但今天跌。但是呢，你看一下和硕现在传出来 LCD 6.1寸的版本啊，它拿到代工60%，鸿海只有30%，伟创10%，所以这里面啊，本来这一种的通通都是鸿海。所以你看，今天和硕的股票是上涨了，涨了1%啊，虽然有点压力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外资还没有调整过来。然后您今天也看到伟创的股价也是涨的，对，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已经开始做了一些调整了。好，另外还有一块，大家都想说苹果为什么在走回头路？除了呢 OLED 不用，我转回来用 LCD， 本来大家都在研究这个外挂式这个触控，现在变成了又回到这个 TPK GIS 重返 iPhone 怀抱了吗？开始还有外资在调升他们的平等，这真的有可能发生吗？对，就是廉价版。廉价版你要 cost down 的话，一定是外挂。你缴内嵌的话，那个成本就很高，那个制造的工法跟程序都非常的复杂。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晨鸿跟 GIS 的股价最近其实它有一个反弹，那这个 GIS 还动用库藏股，但是今天的股价没有涨，主要的理由是什么？可能第一个先前已经有点反应，对，再过来我们要提醒观众，可能上半年都还是淡季，所以你虽然有一个期待，但是你的这个业绩呢，实质的业绩，比如说
马上要公布了营业营收，它不可能说好到多好，所以还是淡季的一个情况之下，一上去啊，今天出来，哎，还是有人做调节，所以呢，你的进出要注意到这个节奏。那现在盘面怎么选？如果说往上涨起来还是有点压力的话，我到底占新的占旧的，还是我们去找那种有没有通吃的题材呢？对，就是说不管高价或者廉价版，对，通通会用的。好，我们认为哈，软板的需求会增加。嗯，好，然后股价比较低哈，比较低价的，像华通今天股票就涨，为什么会用到？然后整个印刷电路板上游的玻纤、富桥这一阵子的整理，我觉得这一种的股票会在。会比较看好，另外一个就 3D 的感测的人脸辨识，还有无人商店、哦、你看你今天的全新还一度敢达到涨停，同捷科甚至浩鑫，那有人讲无人商店，哎天哪，什么监视器啊，都开始上涨，奇友、哦、今天都开始了反应了。